大家好，我是梁医生。咳嗽为什么难治？在《黄帝内经》讲到咳嗽这一节啊，开篇就讲明白了原因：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这句话什么意思呀？其实我们平时见到的咳嗽啊，在中医上讲，并不是全都由肺部的问题导致的。我们身体中其他的脏腑啊，它们出了问题，比如说肝、心、脾、肾，它们一旦出现了异常，也会导致咳嗽的问题。而如果说是这些脏腑导致的咳嗽，你光治肺管用吗？当然就不管用了。那我今天就给大家来讲一讲啊，各个脏腑导致的咳嗽会有什么样的表现，怎么去判断，又该我们平时去按揉一下什么样的穴位来去调。那首先我们先来看最常见的肺咳。那肺咳呀，最常见的原因啊，就是因为受了风寒、风热、风燥，最多见的是外感邪气导致的咳嗽。像这样的咳嗽啊，最多见就是咳嗽、咳痰、咳而有声。那像风寒会出现一些呢白色清晰的痰，有一点点怕冷。那风热的话，多见就是这种黄痰、浓痰了。很多时候呢，身上还会呢发热出汗。那最后一种啊，风燥啊，它通常多见是干咳无痰，嗓子干痒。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用什么穴位呢？我们参考啊药王孙思邈他写过的一本书，叫做《备急千金一方》，中讲到啊五脏导致咳嗽用到的穴位。那么讲到肺的时候啊，他写的是啊肺咳要用太渊穴。那太渊穴在哪里啊？它呢在我们肺经上，它呢正好就是我们平时摸脉的这个位置。你看这儿是不是我们的这个腕横纹？腕横纹靠近拇指这个位置啊，你摸一摸，这儿就能摸到啊这个脉搏的跳动。那么在腕横纹与这个桡动脉搏动处啊这个位置啊，正好就是太渊穴的位置了。那如果呢你是啊因为肺部受寒、受热或者受燥啊各种邪气导致的咳嗽，我们平时啊就要去按揉一下太渊穴了。那么按揉这个穴位有非常好的调肺经、通调肺气的作用。那第二种咳嗽，这个你非常少见，叫心咳。心脏也会导致咳嗽，这个在中医上讲。那么心咳它的典型表现就是咳嗽的时候会引起啊这个心痛的症状，一咳嗽带着呀这个心脏的这个位置啊也会痛，并且呢它有一个典型表现啊，就是会出现咽部的异物感，甚至呢说话都说不出来了。你会发现呢，在《伤寒论》中讲到这个少阴症的时候啊，它呢就会出现这种咽部的一些表现与症状，那其实是和少阴经通咽部啊是有关系的。那么这种咳嗽我们要用哪个穴位啊？要用到神门穴。腕横纹呢靠近小指端，在这个位置有条大筋，大筋的内侧缘，那这个位置啊就是神门穴了。那这是调心的一个穴位。那如果呢你是心咳出现的咳嗽，引这个心痛，出现了咽部异物感，甚至说话说不出来，就用这个神门穴。那第三种啊，叫做脾咳。因为在中医上讲啊，脾为生痰之源，肺为储痰之器。一旦出现了这种脾虚的问题啊，出现大便溏稀不成形，肚子胀满，一伸舌头，舌头上有齿痕，并且伴有啊这个咳嗽痰多，痰量特别多，白稀。那么这种情况多见是因为脾虚导致的咳嗽。那在这个千金一方啊，孙思邈啊讲到用什么穴位啊？要用太白穴。那太白穴在哪里啊？在我们脚上。那这个穴位呢，在我们脚的第一直指关节的它的近端的赤白肉际处，我们摸一摸呢，这是我们的脚的大拇指，再往下呢摸到这是第一指骨，第一指骨呢这个位置啊就第一直指关节。那么这个穴位呢，在这个大的直指关节它的内侧这个位置啊就是太白穴了。那这个穴位呢，对于呢因为脾虚导致的咳嗽，它呢是非常非常的有帮助的，可以呢平时要多按一下。那么我们呢再继续讲一讲这个肾咳。那肾咳要用哪个穴位啊？要用到太溪穴。太溪穴在我们内踝尖到我们的跟腱连线的中点处这个穴位。那肾咳会有什么样的典型表现呢？在《黄帝内经》中讲啊，咳嗽的时候啊，从腰到背啊都一块疼，咳嗽痛引腰背，感觉呢整个后背啊到腰部都特别的疼痛，因为腰为肾之府，并且呢还会经常伴有啊这个咳嗽咳喘，喘的特别的严重，腰膝酸软的比较的明显，那我们就可以去应用这个太溪穴了。那还有一种咳嗽啊，叫做
干咳。那干咳的这个干啊是肝脏的肝，那因为呢这个肝火过旺，它导致的咳嗽，我们中医上讲叫木火行金。为什么呢？因为中医讲叫金是不是克木的？但是如果说呢这个木火也就是肝火过旺呢，它反过来就会呢去伤害肺经。所以说叫木火行金了。那这种情况通常呢都是脾气比较暴躁，一生气一激动就咳嗽，并且呢咳嗽的时候呢痛饮胁肋，就是感觉这两个地方特别的疼，这个胁肋部，并且呢身体一转就疼的特别的厉害。那如果出现了干咳，我们要用一个穴位叫做太冲穴。太冲穴在我们脚的大指和二指之间，这个指缝向上推，推到推不动了，就能找到太冲穴，讲了非常多次了。所以说呢，讲到这儿你应该就知道了。那如果想要治咳嗽，千万别光盯着肺，五脏六腑皆可令人咳。我们今天呢主要讲的就是五脏导致的咳嗽，它会出现什么样的典型表现，又该用什么样的穴位。那最后呢回顾一下，那肺咳用太渊穴，那心咳呢用这个神门穴，那如果呢是脾咳，我们要用太白穴，那肾咳要用太溪穴，肝咳要用太冲穴。那这个呢是药王孙思邈给我们的一个治疗五脏导致咳嗽最好用的穴位的方法，那你一定要记住它。好，本期课程到此结束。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可以长按点赞，强烈推荐一下。更多健康知识，请关注我。